这头黑熊看到老虎不仅不逃跑，还想上来攻击老虎，这让老虎将它当成目标。黑熊不停站起来吓老虎，不料老虎没把黑熊放在眼里，直接往它的方向走去，这让黑熊慌得一批，他这才溜之大吉。但老虎没有要放走黑熊的想法，直接追了上去。黑熊眼见无法逃脱，他立马对老虎发起了攻击。双方实力相差不多，因此谁都没有战胜优势。就在老虎要锁喉的时候，黑熊赶紧挣脱束缚，还以为黑熊会害怕，不料他还上来攻击老虎。不得不说，黑熊的战斗力是真的强。老虎已失去斗志，毕竟用受伤来换取食物太不划算。老虎赶紧溜之大吉，去寻找别的猎物。好在老虎运气不错，碰到熟睡的野猪，倒霉的野猪还没反应过来，便落入虎口。老虎强大咬合力直接让野猪嗝屁了。